我凭什么选？死了，就是什么都没了。你让他不该死吗？凭什么？面對槍炮再多，我越強悍，永未被擒獲。你越害怕，敌人就越得意。你也投降的将士，拿起你们的武器，跟我走！不曾犯我！從不理有誰抵擋，不會讓你攻陷我。未懼拳來劍往，仍迷戀揮灑的血光，不知後果。